好，我们又换了一个地方。那换了一个地方之后呢，剩下两位观众，老师下一位是这一位小圆，是不是？来，手给我。每个人手都好冰。这五号门刚才一直关着，我想各位观众你们应该还记得吧？这个方向吗？你再往后稍微退一点。再往后。OK， 好。其实是我想你们应该很清楚这个房间，然后刚才都有进去过，他们自动一直关起来。他其实刚才跟我抓不会怕，所以让我觉得比较还好一点。啊！这么快？啊！这样要上去吗？哎，小姐，你会不会太快了？他真的在动啊！哎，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手给我。我被吓到了。发生什么事啊？因为我在站没过多久，就是那个地板那个白色好像有东西要靠近。你说那一滩乱纸吗？对对对，就有动，你们走下去之后没过多久，就是它自己动，然后我觉得有东西想要靠近。非比寻常的感应地点立刻让超等观众有所感应，这一次会是狐灵在作怪吗？还是有其他的灵界力量呢？请观众注意他脚边的废纸，来，小飞，你手很冰哎，找个位置哦。这个有吗，小林？好，同样的，一开始感应就有强烈灵动力量出现，这让所有超胆观众都为之震惊。不寻常的空间里，是否就是狐灵的藏身之地呢？快去要去吗？去帮他。再重新感应一次好了。好，现在小绿上去要把这个门打开，让他重新感应一次。因为刚才呢，我们只是在准备了一个动作，门突然自己关起来，而且又自己开了一点点开这样子，所以我们希望他可以再感应一次。那个没有风啊。对，是没有，小圆。没有风啊。没有风，对不对？而且我们刚才第一次进去的时候，又关上了，整个合上了。我们第一次去的时候，其实在里面之后，我们可以感觉到是没有风的，对不对？就现在这样又开又关，啊，工作人员到了，所以我们现在可以放心。我们开始感应了，他们自己关机了。我知道，因为你们关掉灯之后有一个声音。可以动一下哦。不动。没问题，还是好的。如果说小飞在刚才第一次感应的时候完全也是把眼睛闭着，那他也不可能去看到门关嘛，而且那么暗看得到吗？是给一次灵动吗？接下来就没有什么灵动现象。你知道，是我们这一层的对不对？外面门关了。反而他没事，然后我们这边砰砰。在干嘛？他干嘛？他手干嘛这样？活动一下是不是？不是招手。请各位观众注意倾听以下影片中的任何声音。
怎么这么近视啊？好，大家下来就是OK， 好，走吧。可是必须要解除，因为可能人在楼上走过。跟我们讲一下你的感应。我就是全部按掉之后，那个门外面有人走进来的声音啊，然后外面的门就关起来，隔壁应该是隔壁的房间吧，对，然后还有人在楼上走动的声音。奇怪，刚才他的反应是有人从他后面要经过，你现在是有人从你前面要走进来。就是门外面一直在门外面，可是他没有走进来，没有走进来，对啊，就在门口外面徘徊，然后就一直知道一些声音，还有哐一声这样子。可是我觉得仿佛灵界朋友哦，就是会选定他，让他知道说他好像存在，然后一直关门开门，像他潜能感应 no. 也是这样子，不是吗？对对对，是没错。可是这个五号房这个房间也是真的很奇妙，因为我们搜寻的时候呢，就带观众进去啊，然后就砰，就很大声，我想你们应该记得很清楚。对，然后就是因为我们很惊恐嘛，然后把那个门打开的时候，外面也没有人啊，就觉得啊这个五号门怪怪的，所以才拿来做深层感应。对，可是会关人就对了。可是前一个人在那边做感应的时候呢，他人就站在那边，对不对？他开始挥手的时候，照理来说他挥手的时候，他应该已经略微看清楚周围的环境了。可是呢，在他两次的挥手中间，面前的报纸就这样动起来了。我比较好奇哦，一般不是看到灵界的事情之后啊，几乎都会有点不好运。这三位回家有没有发生什么事情？对，有没有？可以问问看，你参加完那次外景之后，回去以后，在日常的生活当中有没有一些什么样子的不寻常的现象？到目前为止没有发生过。就是男朋友分手了，或是这个跌倒啊，或不小心常常跌倒啊，不会是？那你呢？你变成是狐仙霸了？全身酸痛。全身、哦、真的、哦、非常非常的累。什么叫前身酸？后身不酸？全身我听成前身酸痛。只有出完外景之后的一两天有全身酸痛这样的现象。酸了好几天。那其实那样子的情况呢，可能是因为你第一次去这么紧张，半夜做的事情，可能肌肉全身紧绷啊，对，可能回去对，这倒很有可能的情况。你呢，有没有一些什么样子不寻常？讲真话没关系。隔天呢，那天录影回到家就四五点了，是，然后呢七八点还是照常到工地去挑水，多扛了几个砖头。结果呢，还是照做，精神特别好。你刚绕一圈了，精神特别好。你讲了半天就是多扛了几个砖头，所以对于生活上面没有造成任何的影响，没有，对不对？奇怪。好了，老师稍微这个解释一下，他们之前在那边感应的时候，为什么会有人在他的门口来回走动？为什么那个报纸会不停的动？其实他的时候因为他们走的地方刚好是他们出入的一个门口，所以难免他们会在那个地方走动。那因为有时候他要让他感应的时候，你有一些太重的东西他有可能没有办法移动的话，他只好找一些比较轻的东西移动给你看。对这次的那个我们的超胆任务啊，也许来宾或者主持人会觉得说，哎，怎么好像没有以前以往的那个灵动这么大，甚至连狐仙你也没拍到，你们就回来再搞小蜡板。其实哦，真的不是说每次超人物都能那么幸运，都能拍到啊什么的。像这样子也给观众朋友看一下。那么其实呢，在这中间呢，其实老师在我走了之后呢，我就问老师说：“哎，老师，你今天话讲比较少哦，那也给观众加持的比较少，是为什么呢？为什么会今天好像没有在做很多念经的？”你的意思是说老师比较今天比较不认真？对，其实老师他自己不是比较认，不是没有认真，而是老师他自己跟我讲了一个事实，让我知道说啊。今天难怪会拍不到，老师为什么？我想知道。为什么？因为那天来说，那个灵界的朋友哈，其实最主要还是狐仙，它本身的段数比较高，太高了。那我们一般来说的话，像我们平常时候，如果说它只是一些灵界的朋友，那我们做一些加持的动作，其实就可以。但是如果到比较高阶的一些灵的话，你事实上光是做加持这个不够，你还不如。我们讲比较可能比较灵悬一点，就是你还不如保留实力，等到真的需要，如果真的出状况要处理的话，再处理。可能呢，他们这次的感应呢，不如以往的集数当中那么的辛辣。不过呢，对于他们来说，今天或多或少还是有一些适当的接触，也能够满足他们这次出外景的一些目的。哎，证明的确有这么一个空间的存在。最后呢，再我们来回顾一下他们今天跟狐仙接触的精彩片段。种地，后面可不可以有门关的声音？你的门在动。
这间的风好大哦，那我这次留在这边就可以。他咳完之后风就停了，在摇晃。来了来了。